白发小少爷最大的爱好就是捡垃圾，每天他都会到富人区来捡别人扔掉的硬币，放学时还会捡回同学扔掉的牛奶，甚至连掉在地上的雪糕他也要捡起来用舌头舔干净。这天小峰在放学的路上捡回了别人扔掉的瓶子，祖孙俩算计着这几个瓶子卖掉应该购买一个冰淇淋。小峰高兴地告诉外婆，下次自己一定会多捡一些回来。而妈妈非常讨厌孩子的这种行为，可孩子却认为捡垃圾非常有趣。不是自己的亲生骨肉，富妈妈实在不知该怎么管。既然已经做了自己的儿子，以后就不能再有这种行为。可小峰早已习惯了这样的生活。这天妈妈带着他一起去买雪糕，结果刚付完钱出来，却发现孩子趴在地上找什么东西。阿峰啊，너거기서뭐해중간잡고있어요여기밑에많이떨어져있거든요뭐小峰捡起了里面的硬币，还抠掉粘在上面的口香糖。一个穿着打扮如此高贵的女人带着一个这样的儿子，可真是丢透了人。没想到孩子却掏出兜里所有的硬币给妈妈展示。哎，그런거죽지마마코가빨리이리와가자빨리富妈妈本想跟老公谈谈这件事，可二婚组建的家让她实在是没办法开口。毕竟小峰这种行为老公也不是不知道。这天小峰拉着妈妈给她展示自己用捡回的垃圾做的玩具，富妈妈实在受不了了，她让小峰赶紧去把这些脏东西扔掉。看到小峰的表情，富妈妈突然意识到自己说错话伤害了孩子，于是她急忙夸奖孩子有才能，做的玩具实在是太好了。得到妈妈的夸赞，小峰心里别提有多高兴，还吵着要给妈妈做一个礼物。转身他就跑出来捡来易拉罐和皮筋，给妈妈做了一个手机挂件，还嘱咐妈妈一定要挂在手机上。当着老公的面，富妈妈也不好意思拒绝。隔天富妈妈跟两个尊贵的客人谈生意，两位夫人对富妈妈的穿着打扮赞不绝口。没想到在这个时候，刚放学的小峰竟推开了门，刚要展示今天捡来的东西，富妈妈赶紧拉住孩子让他先出去玩。更巧合的是在这个时候富妈妈的手机响了，小峰满脸期待地看着妈妈，可富妈妈当着客人的面却没脸去拿手机，回头看着儿子给自己使眼色。富妈妈实在不忍心让孩子失望，于是便当着大家的面尴尬地拿起了手机。